现在什么时机呢？你传这种讯息，我想要让你回味，就是我们当初第一次代班的时候，让你莫忘中初，莫忘初衷啊！员工们哦，只要被我这个敲头哦，向上积极，好，今年业绩好啊，2亿，好。我要亲自接待的第一台车已经来了。哎，客人你好。吴尊，太巧了吧！而且更巧的是什么？是吗？是吗？你来巡店还会带咪咪买哦。你们两个在干什么？从小到大，只要我喜欢的，你都要跟我抢。演艺圈十年，你欺压我多久啊？这个是我的。在量开工之前，要跟大家。他刚好现在为您测量的是开工。开工。米其林的轮胎抓地力特强，那你知道我抓什么特别强吗？原本决定不辞而别，但还是对我们的第一次难以忘怀，所以在最后。还是想和玉林哥回到当初我们的定情之地陈玉涵。现在演艺圈风声鹤唳，他还敢传这种充满暧昧激情的讯息给我，害死我！玉林哥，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现在什么时机呢？你传这种讯息，现在不是嫌我老，嫌我皮肤不好，嫌我胸小。我们男人就是喜新厌旧啦，喜欢玩多人运动，不然就不用说了，谢谢哦。然后呢，你到底要干嘛？我想要让你回味，就是我们当初第一次代班的时候，让你莫忘中初。莫忘初衷啊！莫忘中初。不是啊，你这边加规加怪，到底是要干嘛啦？啊，汽车保养厂，对。第一次就在像这样的保养厂，而且我还帮你安排一个女王般的华丽登场。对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玉涵，再次哦，再次华丽登场。对。就是这种感觉，哎呀，岁月像一把杀猪刀，紫了葡萄，黑了木耳，软了香蕉。你在说什么？感慨感慨，我们对于时间的一种感触啦。好，那我带你去见我们的大人物，就是他，就是他。这个妇女不得了，问你一个专业的问题，我可以先脱掉衣服吗？我告诉我，可以。我们进去里面聊，因为这里真的很热。好热，是是。好 ，OK， 先进去再了解一下，好了。OK OK OK。太感动了！巨星出门就是有这种排场，你看员工们哦，只要被我这个敲头哦，向上积极，业绩特别好，好好好，真的，好，今年业绩好啊，2亿，好，来，请不用，阿你有送吗？没谈及吗？哇，爱他点吗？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女生不但不用，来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哎，别尴尬嘞，差点忘了。哎，我要你，你这不是有吗？我这个以前是训练过的，我跟玉涵第一次邂逅也就是在那个地方，在保养厂后面的草丛里面。不是歪了，偏了，回来。所以那个出火呢，就不要再叫我再做了。对，那你哦，因为我吸收能力很快，我跟海绵体一样，不是海绵啊，我跟海绵一样。这家店的特色一定要先让我知道一下。我们此家店它是秉着米其林的最高服务，相当严谨的客户服务 SOP 标准，从接待、检查、询问。透明报价、修车分工、中检交车，一路都不得马虎，提供了消费者电话的查询跟预约的服务，以客服务至上。今天我们就把我们这一整间的店交给你，全部都交给我，太好了！OK， 太棒，太棒，太棒。这整家店都是谁的？我的！认真工作，认真工作。
那个轮胎小心拆哦，好，不要去弄到人家的那个钣金，加油啦！哎，这是干什么？火车进来了啦！我要亲自接待的第一台车已经来了。哎，客人你好，哎，吴尊，展西，异形，我了啦！没有，哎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哎，你太巧了吧！而且更巧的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什么？你来巡店还会带咪咪麦哦！哦，身为一个专业的艺人，就是要随时要一组自己的麦啊！因为我们都是巨星啊，他讲的话我有共鸣，我连扫墓的时候都带着，扫墓对，随时在 vlog 啊！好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好巧，好巧，好玉涵，哎哎，好久不见呢，上台。哎，你到底是来干嘛的啦？不是啊，玉林哥，我的车子有问题啊。自己处理呀、啊！哎哎，玉涵，他干嘛了？哎，不是，哎哎，什么事了？服务客人他都不能这样了，我们要有热情的笑容，亲切的态度，耐心的倾听客户的需求啊。第一个说是什么？热情的笑容。为什么你都背起来了，我还背不起来？你大字报就写了，在这边那么明显了，啊，你欺负我眼睛开刀，我底下看看金金啊，看都看无。热情的笑容，对。来，热情的笑容。やさしい微笑。哎，很诚恳哎。やさしい微笑。专业的、啊，专业、啊。为什么要弄人家？专业。那、啊、你有什么需求？就是我刚开过来的时候，我朋友好像不太扎到钉子还是怎么样，气有点消掉。典型啊。对，有点爆胎。他买车买七八年的，啊、到现在都还没保养。你在骂他？没有啊，七年或八年啊，七年或八年的。我有朋友在卖糖果，他一颗糖果卖七八毛。都已经听了客户的需求，好，来来来，对啊，因祸得福，巧克力嘛，已经插柳柳橙汁，鸠占鹊巢，柠檬茶，需要玩多久？那你车子还有什么问题？还有就是哦，因为他很久没有保养，七年八年没保养，那个五油三嘴帮我检查一下，刹车皮如果要换也帮我换一下，然后后保杆一直咣咣咣声也帮我。我被攻击啊！哎，你的车怎么那么多问题？对啊，这样的车应该去。哎哎，玉林啊，玉林也是你叫的，啊、我想要开嘞，没事，你讲一下，我叫伊玉林也使哦，玉林啊，哎、欸、呐，我跟你讲啦，你主驾讲嘿。鸠占鹊巢，柠檬茶。我跟你讲，我又忽然想到一个，我如果闷在心里面，我不讲，真的不行啊。过了就过了，你还要弄回来？哎、欸，我是客人哎、欸，你别讲假啦。我跟你讲，鸠占鹊巢，柠檬茶，下不为例，炸酱面。你去客休室做半套，我去帮你泡咖啡。哎、啊，做半套就拿塑胶袋，有没有？对，这样就是半套啊。这样吧，阿诺，这样全套。全套。泡咖啡，我做一个店长，还做到这无价，窝囊。没关系，演什么像什么。好、哦，我这有玻璃哈、哦。疫情期间，好、哦、错误的示范，先消毒。好、哦，我现在手是无菌的，先给它拉拉好啊。放心啊、哦，无菌的哦，无菌的哦。这样弄太慢了，安尼吼，无查甫人的肺泡，安尼啦。吴尊哦，这一辈子哦，视钱如命，沽名钓誉。所以看到这个种东西呢，哇，他会觉得见红则喜，大发财。你如果把它撕下来哦，啊，这个字不见了，就失去我的好意啦，对不对？安奈啦，那这样子他平衡。你们两个在干什么？哎，有电视可以看，有饮料可以喝，还有这么棒的一个服务。帮你泡咖啡，这么感人啊，玉玲啊！我跟你讲，一切都符合最高规范的卫生原则，那我就放心了，完全是无菌的啦。对对对对对，哇，随便来。哎，这是什么啊？你为什么包装不撕啊？不行啊，这正常包装要撕吧？那个字，那个字就没有写在里面啊，消毒过的啦。不信你让玉涵先喝看看，放心，完全无菌，真的。哎哎，哎呦哇，对呀，哎，连准备都变好喝了。吴尊，从小到大，只要我喜欢你，都要跟我抢。玉林，演艺圈十年，你欺压我多久啊？这个是我的，让你啦。哎，今天既然你是客人最大，我今天是客人，那你先喝嘛。我先喝嘛。你先喝。你刚刚喝哪里？我找一下位置在哪里。哎，玉林，玉林，陕西。异形。赶快把车子处理一下，我要上车吹冷气。好了好了，那、啊、你的车
营业车，好，然后常常营业车耗损率非常高，对啊，标准作业流程是啊，客户进场都要留一个基本客户资料，对，一样一样来，一样一样来，一样一样来，黄大飞。他你在看欧兰，你知道呗？没有，讲真的啦，不是留我的吗？怎么也留他的？叫什么名字？嘉义鸿雁。那是我，那是你哦。老几公分？我说你弟弟啦，你是长子。哦，我是没有老腰。啊，你老几公分？没有，没有写公分，我们是联络电话、车牌，这样不行啦。我们这个员工，然后其他资料哈，可以留留留留，详细写详细来。这一段原因呈现，听一下他在干嘛。来，今天不要进来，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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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点点点，闹闹闹。立马起来，糟糕，哎，美丽。好，我们要留下那个明确的客户资料，对，还有车子的相关记录。好，下次检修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作为这个依据嘛。对，那等一下我们就开始做车辆检查，赶快去了。OK。你看。一般哦，不太会这样嘞。你看他们就是哦，把客人的车子当作自己的老婆在呵护。哎呀，今天的重头戏来了，哎，米其林，大家都知道是评价一家餐厅的重要一个指标。不是，我们是轮胎店，来玩笑的啦。米其林国际知名的轮胎大厂，我个人的爱车目前使用的就是米其林轮胎。我要强调一个优点，在丝滑的路面哦，那个制动的效果非常强大。米其林轮胎在这方面呢，哇，还真的俄勒一定哎。来，我们来修。这台营业用车的轮胎，轮胎，你这个车为什么会爆胎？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因为长期的使用，胶质老化，还有花纹沟深已经不足，胎沟已经平了，对，它会出大事的嘞，漂移，你如果遇到积水路面哦，你整个车就滑出去了，对啊，但是你怎么知道这些的？有仪器可以测量，有啊，胎沟测量。这是拿来测量胎沟的深度啊，可以测量胎沟的深度，一定也可以测量乳沟的深度，哎。五公分，不是测量我的啦，啊，他的不能测量啊。你们都拿错了，拿错了吗？啊，我们拿错了。等一下，这个要怎么使用啊？开关要打开，打开哦。刚刚我没开开关啊。把它哦插进去，里面压到平之后就可以看到标准的数据。哦，了解了解了解。应该要在多少的数值才叫？安全范围，因为我们的法规是1.6以上，对，以下的话呢，这个轮胎就堪虑了。对对对对。好，这么神圣、这么专业的工作，一定要交给玉涵你来帮我们测量，好不好？对对对。摄影师知道哈。来，如何展现玉涵曼妙的身材？我们身为专业的持家服务人员，在量胎沟之前，要跟大家。大家好，现在为您测量的是胎沟，要有礼貌。大家好，为大家来测量胎沟。再一次啊，三几分？你鞋拜拜啊！你鞋拜拜啊！哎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多少？多少？我1.2啊，1.2。刚刚说标准要1.6以上啊，等于说它少了0.4，就表示要更换。对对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OK， 现在要示范换轮胎了。好啊，换轮胎。哎，怎么开始？先调压力。不要调得太高。不要调太高，太高会怎样？太高太强，有时候打断螺丝。哎呦，套上，哎，这边别出来了哦。不会不会不会，然后这里是开关，就轻轻的一按。哦，哇，很好玩，很疗愈哦，很疗愈，很疗愈。我来试一颗。哎，我苦的那背没起来。万一要假情侣呢？这按那也在哈。对，要拉正，拉正，按那有正哦。轻轻的按一下就好了，不是那到底，那么喜欢到底，好不好？你赶快再搞，换你来，换你来，换你来，来来来来来，小心哦，绿按，哎呦，吴叔，你要不要试看看？很好玩，很疗愈，很疗愈，真的。哎，你好，是有做这个，你有这个天分呢。好，接下来要卸轮胎了哦。我要卸喽。来卸了，卸了，小心哦，在玉涵面前展现你的腰力，你有办法把这个高举过头吗？男人的腰力非常的重要。高举过头吗？对，高举过头，你有办法吗？嘿，
啊，这个要滚去哪里？我们来到我们的公司。哎，玉涵，你来做这个动作很性感，玉涵滚轮秀。不然安尼啦，出代志啊啦。哎，我发现哦，什么事给玉涵来做哦，画面就好看很多。轮胎就要上架了。轮胎要上架。对。铝圈盖拆下来。哎，这是在下水。哎呦，幼稚，那几岁的人那边。该拆起来了，嗯，要把轮胎拆起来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胎压还没有泄气，对，还没泄气，要把它做泄气。OK， 泄气。哦，它是哦，自动的，全自动的。然后我们要做上轮的动作，要拆胎会比较好拆胎。哦，那这个油可以拿来抹那里吗？哪里有啊？哪里润滑不行啊？不行，这是轮胎专用的。哦，所以不能拿来抹自己的皮。对，这个时候轮胎就开始要起。哇，加油！哎呦！哇塞！刘姥姥进大观园哎。那接下来我们要装我们的新胎。装新胎，关键时刻来了，有好消息要宣布给大家。什么好消息？米其林年度代表作，我们的新胎来了！哦，新胎有什么厉害的地方 ？Travel Go， S A B Y G， 对，差N度 ，S A B E R，S A B E R， 还有差N度 Plus， I M Two Plus， 在今年第四季有一个金卡客车胎。再跟大家讲一次哦，我们 Travel Go。以及 SM2 Plus 安全省油高里程震撼市场，大家交头接耳都在探寻这颗胎。米其林的轮胎抓地力特强，那你知道我抓什么特别强吗？抓什么呢？抓住你特别强。换轮胎啦，你们要快了。很多人搞不懂自己轮胎的 size。要怎么看啊？要怎么看？这边205是我们的胎宽，205代表 AM。对，然后55的话是我们扁平比，扁平比越高是越舒适。哦，越舒适，就是它这个地越高。哦，了解。那各来。然后16的话是我们的英寸，铝圈的尺寸。所以如果你的铝圈本身16寸，你来换车胎一定就是要选16寸的。对，没错。好，要换胎哦。啊，车厂问我们说，阿弟耶归寸呢？问我，我问谁？亲切的笑容。在什么情况下代表磨损的很严重呢？可以看的就是我们开锅的地方，1、2、3个指示点。磨到的话，那就是到我们法定的1.6，就是到建议更换的时候。OK。轮胎该换就换，不要省这种钱哈。而最好的轮胎就在哪里？十家米其林，掌声鼓励。啊，你要不要换轮胎？好，你装这个人风尾麦要带好不？那我们装胎的时候，风水要在7点钟。风水。哦，而且我们换胎也要看风水，术业有专攻，闻道有先后，对不对？这时候我们可以把轮胎取起来，要去做打气。好 ，OK， 来，玉涵，我要去哪里？推去车子那里，推去你家。到底胎压要多少才是 OK 的？一般我们会先打到50 PSI， 先让轮胎整个成型，然后我们再放气。基本上的话，以这台阿迪斯来讲，大概是标准是33 PSI， 33到它原厂配车的标准的。OK。哎呦喂，气爆，蹦逼胖，蹦逼胖，这个轮胎胎型撑起。所以这是合理的啦。对，亚西郎。那我们现在要做轮胎平衡。轮胎平衡很重要吗？很重要。轮胎板会产生孔洞。这就会造成驾驶不舒服。所以有时候我们车开久了，开着，怎么方向盘自己在抖？所以这个时候就是胎的平衡出问题。平衡不了。
好 ，OK，OK，OK， 来，这套仪器是从美国太空总署空运来台的。哎呦，全世界除了这里之外，只有 NASA 有。哇，天哪！好的，哇，完工完工，轮胎呢已经装置完成了，装上这个轮胎不得了了，让你的车从路边摊当场变成米其林啦、啊！哎呦，哎呦，那我们也好人做到底啦，没有模式了吧？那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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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还不能没有一张开车履历见证表，我们所检查的各大项目哦。这个讲白话，你就是要让客人知道你的钱花在哪里啦。对对对对对。哎，我们帮你做了哪些事情？这个就是你车子的病例。今天特别要感谢我们这个是慈家永义店，慈家永义人武店，太好啦。好，所以呢，有车子这个维修的需求呢，啊，就欢迎到我们这个慈家汽车啊维修中心，啊，一定能给你一个最满意的一个服务啦。那你的那个 Uber 朋友也不知道跑去哪里了，对对对，不如呢，你就再预函回台北好了。啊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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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次谢谢布里，谢谢。好，下次见啦，拜拜。啊，对，第一次就再向再一次就再一次。我记得那个时候还帮你安排那个女王班的女王班的女王，自己跳下。对，毕竟我是学徒出身的，五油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橄榄油、沙拉油、地沟油、爱老虎油，还有嘞，还少一个，还少一个，还少一个是什么油？你知道吗？什么油？沙朗黑油。山水是哪山水？矿泉水、自来水，还有羊水。